绿豆汤的做法。准备食材：绿豆、冰糖、水。一、绿豆用清水清洗干净，再沥干水分备用。二、绿豆放入锅内，倒入适量清水后，大火煮开。三、煮开后放入冰糖，转中火，熬煮15分钟左右，期间不停搅拌，不粘锅。四、煮好后撇去浮沫，一份美味的绿豆汤就做好了。